家好，欢迎收看聊点吧，我是理想有道德、个性梦不出国的八小妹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依然是2句话浓缩成的恐怖美剧，第1季第9集《逃亡》。我的眼睛紧盯着路面，心脏狂跳。深夜的街区里，女大学生米歇尔载着黑人小哥杰森行驶在路面上。米歇尔紧盯路面，时不时看向杰森，看来俩人并不熟悉。那他们是怎么在3更半夜坐一个车里的呢？想必这之间一定发生了什么不为人知的秘密。我们的故事就从这个不为人知的秘密开始说起。米歇尔是个女大学生，在回家途中正巧看到被警察殴打的黑人小哥杰森。是非之地不宜久留，她没有理会，便匆匆开车离开了。没想到过了一会儿，她竟然掉头又把车开到了杰森的面前，并对他说：“上车吧。”这么晚了，一个小姑娘竟然邀请一个陌生男子上车，这是什么意思呢？不仅咱们匪夷所思，连杰森都懵了。不过既然有人伸出援助之手了，杰森也不好意思拒绝，便上车了。不过这将成为他这辈子最后悔的决定。米歇尔解释道自己是打抱不平，所以才让杰森上车。明明杰森没干什么，警察却要打他，并打算把杰森送到医院去。杰森表示自己没多大事儿，既然要帮忙，那就好人做到底吧，把我送到名叫莫尔顿的地方吧。米歇尔没问缘由，直接就同意了。开车过程中，俩人都不怎么说话，空气中满是尴尬，只听见电台新闻在说莫雷顿大学大2学生失踪，最后一次被目击到是出现在一个停车场。黑人小哥听到这儿，不耐烦地关闭了广播。此时米歇尔屏住呼吸，紧盯路面，只听到自己的心剧烈地跳动着。难道我身边的黑人小哥就是杀人凶手吗？本想着做点好人好事，结果演变成引狼入室了，得想办法赶紧逃命才行。很快车子开到一个加油站，眼看杰森走进便利店，米歇尔一个转弯就离开了这里，速度70迈，心情是自由自在。这下自己终于摆脱了危险，窜到嗓子眼里的心脏也顺利地回到原位了。开了这么久的车也饿了，他转身来到24小时营业的汉堡店吃汉堡。谁知黑人小哥也追了上来，坏了，自己这是被盯上了。他赶紧求助老板和老板娘，说自己被黑人尾随了，希望他们能把自己送上车。老板和老板娘也是很善良，毕竟大晚上的一个小姑娘也不安全。于是老板顶个啤酒肚，拿着个棒球棍就冲出去了。杰森没害怕，反而很愤怒，他说米歇尔偷了自己的钱包。米歇尔解释道自己只是想开车离开而已。在餐厅老板的保护下，杰森被赶走了，米歇尔再次获救。经过这一系列事情后，他开始警惕起来，说不定杰森躲在暗处埋伏自己呢。再说米歇尔也是个乌鸦嘴，刚离开餐厅不久，杰森果然开车追上来了。俩人在夜晚的大街上上演速度与激情，这对于一个女司机来说，难度系数的确有点高。没过一会儿，米歇尔就连人带车漂移到了路边，这一飘算是飘到杰森心坎里去了。报仇的机会来喽！眼看杰森拿着斧子就要破窗之际，米歇尔拼命打开车门。等杰森冲上来的时候，车上却空无一人，也没有他所说的钱包，只剩下米歇尔的书包孤零零地躺在后座上。黑小哥不信邪，打开后备箱找钱包，不料这一打开，差点小命都吓没了。只见后备箱里安安静静地躺着一个女人的尸体。紧接着，米歇尔拿着枪出现在杰森身后，愤怒地说道：“为什么一直跟着我？这一切都是你的错，我只是需要钱包。”看来他的确偷了钱包。杰森一看这场面也是慌了，只好努力稳定住他的情绪，并说自己不要钱，只要钱包里女儿的照片而已。不过杰森太单纯了，米歇尔偷钱包不是为了要钱，而是要拿到钱后把杀人罪名栽赃给他。不过现在一切变得简单多了。说完，米歇尔一枪打死了他。第2天，警察赶到现场，只见杰森头部中弹，手里还握着枪，好像营造了一种杀人之后不小心走火打死自己的愚蠢行为。而真正的凶手米歇尔则全身而退，变成一名普通的女大学生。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。我的眼睛紧盯着路面，心脏狂跳，上了这辆陌生人的车真不太明智。地狱空荡荡，魔鬼在人间，不仅不要给陌生人开门，也不要随便上陌生人的车。好了，这就把我们今天给大家带来电影，喜欢的小伙伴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及时关注更新，关注聊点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